井上真央主演的爱情喜剧片《达令是外国人》是根据发行量超过250万册的系列随笔漫画改编的，同时也是按照原著漫画家小栗佐多里与外籍老公的真实故事改编的。故事讲述了日本女孩佐知与学习日语的美国人托尼从相识到相恋，最终步入婚姻殿堂的喜剧故事。现在这部影片已经正式推出了。达令是外国人，原本是漫画家小栗佐多里以自己与外国老公托尼为主角的爆笑漫画。故事讲述了梦想能成为一名漫画家的女主角沙织交了一个来自美国的男朋友托尼。And he is my boyfriend now. 可以想象到与这样子的外国男朋友谈恋爱会多么的不寻常。托尼会常常对异国的习惯提出一些难以解答的奇怪的问题。即使如此，两人的关系进展的却非常的顺利。在姐姐的婚礼上，沙织把托尼介绍给了双亲。反対だ。国際結婚なんてお前が苦労するに決まってる。虽然沙织的母亲非常喜欢托尼，但是他的父亲却因坚信异国婚姻会带来许多麻烦事而不同意让女儿嫁给托尼。托尼は何も分かってない。私頑張る。ちゃんと頑張るから。素敵なダーリンがいる人も、これから出会う人にも、すべての人に送る。心温まるラブストーリー。这个搞笑的故事探讨了这种与外国人谈恋爱、结婚和生活等方方面面的趣事。这，聞くのかな？可愛いでしょ？